幼儿园即将开学，为了加强校园的防疫准备，吉安乡公所将企业捐赠的善款采购大批的防疫物资，分送给吉安乡共21所公私立幼儿园。乡长表示，疫情之下，幼儿园的压力相当大，但也感谢园所尽力守护孩子们的健康安全。疫情降到二级，幼儿园即将开学。为了加强幼儿园的防疫准备，吉安乡公所把企业捐赠的善款采购大批的防疫品，分送给全乡境内21所公私立幼儿园。坚守防疫，地方团结起来，尤其是我们的教育非常重要。今天针对于吉安乡境内21所的公私立幼儿园，2000位的幼儿，我们来进行关怀。希望在8月2号开学之际，我们所有的防疫计划在吉安都准备好了，让我们的孩子进入这个学校，可以进行体温跟消毒的这样的确实工作。也希望能够在孩子的书包里面装满了随时可以取用的这样的消毒物品。那当然，孩子的延伸到家庭，一个孩子可以带来一个满满家庭的幸福，所以孩子也会回去带给我们的家长正确的防疫的这样的一个学校教育。从乡长手中接到这一批防疫品，幼儿园老师们都感到十分欢喜。太棒了，可以让学校做好很好的防疫，也可以减轻这个所谓学校的一些在防疫上面所需要的一些多出来的这些费用，那么造成学校一些蛮大的负担，特别是前一阵子都停课停班的情况之下，那我觉得乡公所他们有想到这样子的一个政策，而且很快就实行了，那我觉得对所有业者还对家长对孩子都是一个非常好的措施。吉安乡公所赠送的防疫品包括了2000包酒精湿巾，还有21部的感温酒精机。幼儿园老师们说，这真的是及时雨，既可以保障师生家长的健康安全，又可以减轻园所的经济负担。面对即将开学的挑战，吉安乡各所公私立幼儿园都表示已经做了万全准备。记者会吉安乡报道。